新一栋所谓高校，农民家家如一体田桥都，内中油菜花、波士桥、韩国一条花，也都绿皮的作物，安尼奶肉就会还高皮。中华县政府就屯设的乡镇结合起来，来判春游中华、松花开的发通，安尼民众就做得来欣赏，一个时节能看得到位，按到位景观。这台片就各种些的破树球，随风摇曳，景色色彩真强。在各位蔬菜都下娇艳，也被人家养出这个芒鞋的牛条。你是从华边浦江乡的南新社区，土嫩的李家师傅，冬天的农田，拢要变成这台片的花海。阮南新社区办花海艺术节已经今年第八年，今年较特殊，就是阮的花海吼，今年有造型的，阮是一百度内底，甲看只牛头，因为今年是牛年嘛。彰化县政府推广旱田农体种植景观作物，今年面积就250公顷，就七家乡镇也设置繁花展区，将许收费向金陵乡区的繁花，佮配上示范的建筑，等于亲像系另一本而且悠久。我们有波斯菊跟向日葵，我们是两次的花海的开绽放，现在是波斯菊，那接近花海时候是向日葵大盛开的时候。除了花海节的部分可以来做相关的旅游之外，那也可以到附近的一些观光景点，因为它是在户外的，你只要不是在吃东西的过程中，那应该都还蛮安全的。彰化县政府讲，到今日起特别过年，民众去彰化的粉面、蒲酱、河米、花炭等七家乡镇，拢未曾经养出真正的花海。过年期间，你客就过面，一个就发的彰化花汤，土地民众感受，得发花色过内地。客家新闻李新龙彰化报道。